竟是刀山火海。我前几日跟你说的那番话，并非混热之言。一来，我是知道自己时日不多，身边就只有你是我的亲人。二来，我也知道妹妹的难处，你我姐妹一场，说不定到最后连个辞别的机会都没有。更何况今日之事更是让我心灰意冷，我连自己的性命都保不住，你跟着我只会继续吃苦。姐姐莫把前程看得太淡了，这次害你之人能得手，只愿他们精心策划，而我们毫无防备，加之秦王远在咸阳，鞭长莫及。等姐姐安全进了秦宫，有秦王的庇护，一切就都会不一样了。只怕你要不在我身边，我恐怕自己会少了许多主见。大王，黄歇到了。大王，黄公子，你我郢都一别数年，今日咸阳再会，实是令人欣喜。当初寡人曾劝说你到秦国来，你婉言拒绝了。如今你身在秦国，寡人若不尽地主之谊，就让你悄然离去，岂不有些遗憾？谢大王厚爱。寡人仅备薄酒一杯，略表心意。公子不远万里来到秦国，何必离去匆匆？我本是死里逃生之人，既然死过一回，对人世就有更多的留恋和亏欠。黄歇眼下有些许未尽之事，所以不得不离开秦国。想当年，公子少年才俊，与寡人在郢都驿馆畅谈天下，恍若昨日。如今能见故人，甚好。寡人承揽天下英才，公子何不留在秦国，与寡人共谋天下？我已离家乡多日，当早日返回家乡，与亲人团聚。好男儿志在四方，求田问舍，其英雄所为。屈夫子在楚国召我返乡，弟子师师，敬同于父，所以我应当在屈夫子门下侍奉，怎敢效法天下英雄？如此，大王这是在找什么？有张齐国地图，不知放到哪里去了。臣妾帮大王找。自你有孕，很少到承明殿来。寡人的书简奏章文书无人整理，乱得很，手边的东西转眼就不见了。臣妾失职。也怪不得你。此刻你腹中的孩儿比寡人重要。等寡人的孩儿落地，你再来承明殿给寡人整理书简文书。
大王，臣妾有一事要禀报。说吧。明日臣妾想出宫一趟。寡人已准许你出宫，只是切勿莽撞，要记得照顾好自己和寡人的孩儿。臣妾出宫是要见一故人。爱贤念旧是人之常情，早去早归。可臣妾……好了，已经很晚了，寡人还有政务要办，早些回去休息。你为什么要烧了？你是一个要做娘亲的人，你顾及的孩子就顾不了自己，又如何顾及他人？子歇不是他人，他是我的前生前世，他是我的另外半条命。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他还活着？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为什么？八字恕罪。奴婢也是无奈。如今你在宫中深得大王的恩宠，现在又怀上了大王的孩子，你已身不由己。公子歇与你情分再深，都是昨夜星辰，也只能有缘无分，何苦再要纠葛一回？我在宫中种种，都是因为我以为子歇不在了。如今子歇千辛万苦来到咸阳，却被一堵宫墙挡住。我若知道子歇还在，刀山剑树都拦不住我去找他。当他踢翻胡床，侍女冲了进来，别人也只能赞他好运了。臣妾参见大王。大王，樊少时就要生产了。怎么样了？樊少时滚下台阶，受到惊吓，身子也受了挫伤，这生产恐怕要费些周折。医女正在里面施救，请大王放心。愣着干嘛？还不快去！是。再使点劲啊！夫人，再使点劲！使劲！赶紧拿水，拿水来！坚持住啊，夫人！夫人，使劲啊！出来了！出来了！恭喜大王，贺喜大王！樊少时生了一位公子。樊少时怎么样？樊少时失血过多，身体虚弱。李密，臣在。寡人将樊少时交给你，务必要让他康复。是。臣妾恭喜大王，又得了一位公子。大王，大王救命！大王救命！又出什么事了？国美人被王后施以掌刑，不堪受辱，投环自尽了。大王，你是后宫之主，看看你做的好事。大王，这不干臣妾的事啊！寡人明明听邢夫人说，国美人跟芈月口诀几句，你却大发雷霆，让国美人掌嘴。珍珠，你再让御膳房做些绿豆汤，我们给芈月送过去。是。王后真是心地纯良，芈月整日在外面给王后招惹是非，王后不仅不责怪，
还要送绿豆汤犒劳他。昨日在成明殿，月儿是为了给我出头，才被大王斥罚的。说起来总是内疚。王后诧异，芈月不过是王后的陪嫁应妾，她一向张狂，自行其事。王后若不对她严加管教，约束言行，今后还不知道要闯出什么祸事来。姑姑，这是我与她的事，和你们无关。王后，别再说了，再去给我盛一碗。是。妹妹，妹妹，你这巧手，一刻也不肯闲着。不必多礼。两位姐姐悄没声的来了，倒吓了我一跳。我们若不进来吓吓你，你恐怕又要在这儿绣上一整天吧。身子沉了，人也懒了，好在手还能动。再说了，这小衣服很快就能派上用场了。你没听御医说吗？身子沉了，更要出去走动走动，等日子到了才好生养。说是这么说的，只是老一个人逛这宫里的园子，也怪无趣的。所以今日我们才到你这里来，就是为了陪你逛园子的。走。哎，姐姐，外面太阳这么大，晒得人昏头昏脑的，不去也罢。妹妹难道没有听说？昨日大王下旨，说是在后花园里添了个稀罕的好景致。咱们要不敢去啊，怕是会错过的。什么好景致？此刻不能告诉你，你随我们去看了便知道了。唐夫人是服侍大王最久的，先王后在世也就罢了，先王后不在了，她既有儿子，位分又高，为何这后宫当中全都由着魏夫人一人说了算？其实这并不奇怪，唐夫人当日就不曾受宠过。大王做太子时，后宫素来只倚重一人。是谁啊？是大王长姐嬴夫人。大婚那日，王后理应见过。因大王母后过世很早，长姐待她如母，姐弟情深。后来嬴夫人出嫁到了魏国，为魏太子妃。那年马陵之战，魏国被齐国重创，我大秦趁势出击，夺得了魏国河西的大片土地。那时战事的主要消息都是由嬴夫人传递回母国的。后来事情泄露，魏太子也就是当今的魏王大怒，将嬴夫人休婚，并将她驱逐回了秦国。那再后来呢？嬴夫人就再也未嫁。她自己虽然未曾生育，却为大王抚养了大公主，并替大王掌管了后宫的一些事务。大王极其敬重她，就连先王后在世时都让她3分。先王后过世前，嬴夫人的身子就不似过去了。先王后过世后，因魏夫人是先王后的亲妹子，又有些长世之才，于是就名正言顺地掌管起后宫的事务。嬴夫人为此就搬到了大王赐给她的北郊行宫去住了。依大监看，我是否该抽时间去探望她？嬴夫人喜清静，不去也罢。